大家好，我是阿宝啊，这里是海口府城的凤翔湿地公园。今天早上空气特别的新鲜啊，环境特别的优美啊，大家看一下。我听说啊，在公园里面啊，有一帮候鸟老人在这里啊，组成一个乐队。每天早上都在这里玩音乐啊，所以今天早上我特地过来看一下。这帮候鸟老人来自全国各地五湖四海啊，不同的地方，但是他们有一个共同的爱好，就是热爱音乐啊，所以他们组成一个乐队，每天都在这边公园里面玩音乐啊。今天我带大家去现场看一下啊。我是长期在这儿。哦，你是湖北啊？那个刘老师过去一点。小朋友，这是好像这个你们拿。预备，开始了。